央气象台对华北多个省份发布沙尘暴蓝色预警。台湾中央气象局长郑明典也在脸书 po 文，表示图中许多深红色数值显示999，监控上线，无法呈现到底有多严重。现在我们身处室外，整个的呼和浩特市依旧是被这种漫漫的黄沙所笼罩。那现在即便是我们戴着口罩，但是依然能够闻得到空气中所弥漫的这种刺鼻的泥土的气息。内蒙古天空被染成泥黄色，伸手不见五指，各级学校紧急暂停户外活动，再加上冷空气强风吹袭，各地几乎难以幸免。上午都是这种比较晴朗的天气，然后一阵大风刮过来之后，天气就变得特别黄，然后那个车上全都是泥点。沙尘中可吸入颗粒物表面吸附着细菌、病毒等多种有害病原体，导致一些传染病传播的机会大大增高。不止中国叫苦连天，沙尘暴往东转东北方向移动，笼罩朝鲜半岛上。时序刚进入5月，今年中国第10波沙尘暴就带来恶劣天气，再度肆虐东北亚。三立新闻上报道。